新年旅游第一站就来台州吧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二刷椒椒美食，发现还是有点东西的，但是好吃是一回事，吃不吃得惯又是另一回事哈。这次呢，首先就去吃台州特色江西小炒，每道菜基本是20-30的样子，食材现点现拿。这个家常豆腐尤其好吃，外面一层薄脆的酥皮，35块钱的生炒鸡，28块钱的糖醋排骨，还有小炒黄牛肉，不知道是不是招牌，但是完全踩不到雷，分量很大很下饭。本地菜的话也找了个店浅尝一下，去小兵小吃点一份炝蟹、肉饼和木鱼霜，还有温臭的乌龙豆腐汤，都是台州这边的特色。炝蟹好吃但是贵，木鱼霜和汤就有点吃不惯了，口味上是比较清淡单纯的咸鲜。拌饭其实还行，但是我觉得可能会有很多人不太吃得惯这样的口味。夜宵的话有一家烧烤和冷饮不得不提，三中烧烤又名色狼烧烤，上次来被他家年糕和糖醋酱惊艳到了，这次吃的更多吃的更好。我尤其推荐这个鸦片鱼头，爱吃烤鱼的真的很难不爱这种油脂润滑加上骨头都烤焦的口感，简直是一条鱼最精华的部位。自己腌制的鲫鱼也很好吃，他家的口味在椒江应该算得上数1数2的了吧。冷饮呢就是168冷饮，像是牛奶八宝饭呀、青草湖、洋菜糕、水果拼盘，简直是来台州必吃，很古早的糖水的感觉。这次发现6月雪也很不错，就是藕粉、马蹄粉、红薯粉做的糯叽叽，加上本地牧场的鲜牛奶，感觉比我夏天来吃还要更好吃一些，没有那么甜了。老板说夏天生意太好了，所以找了帮工，自己上手糖分把控的是好一些。花园菜场这一块小吃还挺聚集的，早上先来吃个叫我心心念念的张元炊饭，这个就是很简单的糯米饭加肉末汤汁，但是很温润可口，到嘴里还蛮鲜美的。然后还吃了面结粉丝，这种豆皮包肉或者豆腐的就是这边的特色面结。炊圆吃起来很像一个个糯叽叽的肉汤圆。张元炊饭对面的巷子里有一个梅花糕，台州这边的梅花糕很有特色的地方就是面糊是发酵过的，吃起来不像包子，反而会更像米麻薯，而且还会撒很多的物料，口感极好。听台州朋友说这里的老鸭汤也很不错，一锅150的样子，瓦包慢慢煨出来的，买了一锅打包，和朋友一起吃了一顿虫草花老鸭包，感觉味道还不错，大冷天来上一份很暖和很满足。路上还能遇到泡虾、青草湖、豇豆酒这种地方特色，但是豇豆酒真的喝不惯哈。同样吃不惯的还有晚上去吃的80年代初的一家店，这是一场让我两眼一黑的挑战，姜汁挑蛋和荔枝夹心肉，据说是没有水直接干蒸的，但不管怎么蒸，我真的是一口都吃不了这种甜口的肉和蛋，但他家生意还蛮好的，很多女孩子或者老人会比较喜欢。最后我们打车去吃一家乌拉拉打卡过的特色铁板烧，请看这似乎能闻到香味的 MVP 结算动画，就是各种食材先炸后铁板炒制，还要撒上台州特色糖醋酱，还能放辣椒粉。然而这些只是台州美食的冰山一角，屏幕前的你会为了这一口很哇塞的糖醋跑来台州大快朵颐吗？